等他干完嘛？还要拖他，又要拖他。等他吃完，上厕所也是。咦，小橘白，小元宝，过去。李小球跟猴子一样在后面跟着他。咦，这么远，小时候会吓。人家小球会挑他的背。你看，挑他背，因为他背不会咬他。哟，吓他！奶声。吓他！揍他！小球，别叼着他跑了。我要走，这是干嘛？他是个公猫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家大球小时候也叼小球的。